先鉴定军火，最后跟老王打个赌，行囊里给三个146袋，你赌能出愤怒，不出给我刷三个火箭啊！出了叫老王发三个88弹幕红包咋样？我操，那肯定没问题啊，兄弟啊！别三个88了，大一点吧，好不好？发一个888吧啊！这怎么可能？三个你说出愤怒就出愤怒，又他妈不是鉴定过的啊！这老板就是想单纯刷礼物了啊！就想刷三个火箭卡个红马 CD 一下，牛了牛了牛了。白板白板白板，大刀哥也是一个看到了梦幻西游别人看不到风景的一位老板啊。赶紧们看看风景吧，这把武器的成交价格超出了你的预期吗，兄弟们？这把武器是一个连奥拓啊，连梦幻西游最快的男人都对他感兴趣的一把武器啊，极限伤害啊，然后力魔双加。关于这把武器的成交价呢，有很多人有不同的看法。嗯，最后的话以92000的价格卖掉了啊，这就是老板勇往直前啊，不需要回头的自信。老板在已经销售的物品里有17页啊，17页的话它不是每件都交易成功，它是已经出售啊，或者是取回。出过三封印，三封印主品是对的，33000没啥问题，早晚卖的，永不磨损啊。这个极限高伤减一加力魔，这个就是我说的，就别人出千山无级别你不一定眼馋，但是出了这个东西你就会想象的把它据为己有。